bienvenidos。菜单菜单，menu。饭馆饭馆，restaurante。预定吗预定吗？ ？Se necesita reservar una mesa。这家饭馆人很多，我们需要提前预定一下座位吗？这家饭馆人很多，我们需要提前预定一下座位吗？ Hay mucha gente en este restaurante. Necesitamos reservar una mesa con antelación. 您好，欢迎光临。请问有预定吗？您好，欢迎光临。请问有预定吗？ Hola, bienvenidos. ¿Ha hecho la reservación? 您看一下。谢谢。啊，我好饿啊！菜单上的每一道菜我都想吃。这家饭馆的原材料都是每天空运过来的，特别新鲜，所以你一定要尝一尝。那还是你来点吧，你经常来这里吃饭。行，你有什么忌口吗？我不吃辣。好，那咱们就点个不辣的特色菜，脆皮茶烧。太好了，我最爱吃烧腊了。我们再要一个汤吗？行，那我们要一份五米贝贝锅，再要一份客家新派小炒黄和胡须姥姥鸡，这都是他们家的特色菜。好的，我想再要一份点心，南国一口酥可以吗？行，那我们就这些，请您下单吧。好的，谢谢，我先帮你下单了。谢谢。菜上齐了吧？咱们开始吃吧。好呀。很好喝。他们家还有一道菜叫鱼脯面筋煲，那个更好吃，下次带你来吃那个。好呀。来，我给你们介绍一下，这是我的同学小文，这是我表哥。你好。那咱们点菜吧，服务员点菜。服务员点菜。服务员点菜。你好，这是我们家的菜单，您看一下。谢谢。啊，我好饿啊！菜单上的每一道菜我都想吃。这家饭馆的原材料都是每天空运过来的，特别新鲜，所以你一定要尝一尝。那还是你来点吧，你经常来这里吃饭。行，你有什么忌口吗？行，你有什么忌口吗？行，你有什么忌口吗？我不吃辣。我不吃辣。我不吃辣。好，那咱们就点个不辣的特色菜，脆皮点心。好的，我想再要一份点心。好的，我想再要一份点心。南国一口酥可以吗？行，那我们就这些，请您下单吧。好的，谢谢，我先帮你下单了。